香辣牛骨髓。评论，我看评论跟私信最多的就是让我吃它。今天它来了啊！哎呦我去了，还淌油呢哈！家，咔嚓，看这一整块，这一层筋膜非常好吃，一会儿再吃。我的妈！太香了，有点上头了。大伙儿别忘给小红心，给个关注，谢谢你们。麻辣牛骨髓，这我媳妇给我买的，我媳妇给我做的。昨儿个给我买羊腰子，今儿给我买牛骨髓，挑战一下啊，看几条能上头。我看有没有了，没了。
哎呦我说，哎，这叫三不倒，这玩意儿吃三个基本上就拉登了。哎，我试试我能超过三个啊。吃三个就卧倒了。那拉倒了。媳妇儿您真的狠呐，你是馋这玩意儿的吗？出来。我就想看你吃，我肯定是吃不下去。哎，你正好孕妇，你说呕吐那种状态，你一吃它那准那一下约出来。行，别提了。这骨髓煮完咋这么小呢？颤纹的。嗯，这是纯纯的骨髓啊，我从市场买的牛大骨头，然后让他给我锯的。哎，来吧。还封面，哎呀，嗯，哎呦啊，吃完咋冷着咋回事呢？这玩意儿油乎乎。哎妈，我现在已经到这儿了啊！啊？你再吃俩，我就到这儿了。我挑战三个，我看能不能超过三个不的啊？哎呀我去了。哎哥哥。哎一大两条，我去这老大。主观觉了。啊，三个了吧？嗯，仨了。我高低超过三个，再来一大块，看看，满满的。哎呦我去！哎呦我的妈呀！你真狠呐！狠吧？媳妇，给你快手号穿一下子行不？穿一下子啊！谁关注我媳妇一下子？带你变美啊！带你变美，爱美的你就关注她吧，女性。嗯，啊，哎，牛骨髓，今天逮着好玩的。老板跟我买的时候，老板跟我说这里边可肥了，看，这可不是假的啊，这是纯纯的牛骨髓啊。这大块儿啊，哈，
呵，哎我去，啊，老香了。看这油哈，哎呦我去，哎呦，啊，哎呀，这个大！太香了，我的妈，这玩意儿真上头啊！最上头的牛骨髓，造一个，既上头又馋这口。哎呀，这是我从市场啊买整根大牛骨头啊，然后嘎的，看看，我手洗了啊。哎呀，哎呀。它最好吃的地方在这边上有筋儿哈，都不能浪费，都得吃了，都得造出来。我来大的。哎呦，肯定有人说你这牛骨髓啊都假的，这可不是，这你放一万个心，都真的，买整根骨头嘎的还有假，看看，哎呦我，哎呦我去，哎呦。哎呀，吃上就上头，不吃还馋。哎，就这样，这玩意好玩意。都说了大补补哪儿啊？哎呦我，厉害！哎呦我呀！特别大的，看，哎呦我操，哎呦有劲儿，那。
麻辣的牛骨髓，昨天挑战了羊的，今天来试试牛的啊。看，哇，这一大块好大呀，这可不是鸡蛋糕啊。还淌油的哈，啊！哎我去！它外边这层筋膜可好吃了。看这油，不是爱出来，哎呦我干啊，哇，这块大，以后给他们了。香辣牛骨髓，这个牛骨髓呀、说有真有假，但是今天我买这个绝对是真的，我从市场买的一个大骨头，然后用机器给我嘎两半的，嘎两半之后去烧烤店又烤的，精神抖擞啊，说实话一点都不上头，烧烤店烤的特别有味儿啊。哎好，哎呦我天哪，
贵了。啊，爽！来一口，不吃了。上头了，哎呦我的妈呀！